酸菜？今天做个酸菜鱼吧。你不会又想我出鱼吧？怎么可能？你看你妹像那样的人吗？那鱼也帮你买好了。呀，今天太阳从西边出来了。就一条鱼而已嘛，别把你妹想的那么吝啬。傻瓜才会说买鱼的钱是从枕头底下拿的。你傻笑什么？我枕头底下的钱你拿去买鱼了吧？啊？你怎么知道的？哼，就你那小伎俩，除了你还有谁？哎呀，太阳那么大，我又不想你再跑一趟去买鱼啊，所以我顺便拿了你的钱去帮你买回来嘛。算了，那你把剩下的钱还给我。行了，你先去办，一会儿还你。别跟我耍花招啊！快点去。几缸水分，加入盐、胡椒粉、料酒、干淀粉，做饭均匀。酸菜改刀，酸菜入锅，打干水分。饭菜盛出备用，放入油，鱼骨进锅，小火慢煎。姜蒜末、干辣椒、花椒、酸菜一起炒香，加入开水、泡椒、盐、鸡精、胡椒粉、白醋，水开捞出，下入鱼片，烫熟捞出，干辣椒、花椒、葱花、芝麻，淋上热油。哇，太香了！我哥的厨艺都赶上5星级酒店的大厨了。你别拍马屁了，买鱼剩的钱还给我。你别急嘛，一会儿吃饱再给你。怎么我一点都信不了你呢？两兄妹这点信任都没有了吗？我被你忽悠的还少吗？哎呀，不说了，先吃东西。哥，我吃饱了。吃饱喝足了，该把钱还我了吧？哎，还你。哎，钱呢？不会掉了吧？哥，你们慢慢瞧，我去找一下。有人。奇怪了。